我很小的时候，父母告诉我说，西方有一个很厉害的物理学家叫史蒂芬·霍金，他也是一个罕见病患者。很多人告诉我的父母说，你要注意，全世界只有一个史蒂芬·霍金，这是一个极其罕见的例子。说你们拿这样的例子去教育孩子，作为父母来说是有良苦用心的，但是对于孩子来说，他承受了很多，因为他需要向这个世界的一个个案发起挑战。大概我上中学的时候，我突然明白，也只有一个我。你应该是一个活在新闻镜头下的人物，虽然我们是好朋友啊，但是你有很多标签，什么励志、成长、手术很多次，然后英国留学、教授。对，你到底是普通人吗？我认为我是一个非常普通的人。我很小的时候，父母告诉我说，西方有一个很厉害的物理学家叫史蒂芬·霍金，他也是一个罕见病患者。很多人告诉我的父母说，你要注意，全世界只有一个史蒂芬·霍金，这是一个极其罕见的例子。说你们拿这样的例子去教育孩子，作为父母来说是有良苦用心的，但是对于孩子来说，他承受了很多，因为他需要向这个世界的一个个案发起挑战。大概我上中学的时候，我突然明白，也只有一个我。所以其实大家都在一个平行时空中，无论是史蒂芬·霍金还是我们都是完整的生命个体，只是按照自己的方式去生活。所以我觉得一个很重要的事情是，人要能够按照自己的评价体系去生活。如果我按照别人的评价体系去做自己，我的生命是没有出路的，是没有希望的。因为对于医生来说，在医学上很有可能会随时丧失生命。那么我的与众不同，让我更加想把与众不同做到极致，也就是身体上的缺陷和差异，希望通过学习上的刻苦和优异来达到平衡。后来我上学之后知道，西方有个心理学家叫阿德勒，他有本著作叫《自卑与超越》。他说，人的一切奋斗都来源于对自卑的补偿。我突然就明白了，我在中学时代所做的一切努力，实际上是与我自己达成和解的一种方式。我可能并不热爱学习本身，但是我希望别人接纳我。后来大家会是什么样的评价？你学习变好？后来可能觉得我是一个比较特别的小孩，然后因为更艰难的条件下做到了别人做不到的事情，这样的事情一度给了我很大的满足感。每天放学，想象一个场景，所有的人都站在起跑线上准备跑步了。我发现我的起跑线是比别人落后整整1圈的。然后当发令枪发令之后，所有运动员开跑，我发现大家是用双腿跑步，而我只能用轮椅向前滑。然后在这个比赛进行到1/3的时候，我领先了全场1圈。然后我会觉得，哦，这好棒，一度让我的生活觉得很开心，很平衡。这样的心态其实也是有问题的，因为你仍然是在对抗，并没有接纳自己，还是在别人评价体系中的那一部分做斗争。所以这样的事情到了大学阶段，我就受不了了。在中学阶段有3个愿望嘛，我希望能够做手术，找到一个方法活得像常人一样久，希望出版一本好书，在世界一流的大学接受教育。当我真的在曼彻斯特大学读书的时候，我每天跟老师去做科研，和全世界最聪明的学生在一起学习，我突然觉得生命没有意义。你都实现了。对，因为我觉得这看起来像是一座无休止的山峰，我一直在向上攀登，但是我不知道攀登的意义是什么。所以我觉得生命最重要的意义有2件，第一件就是自立，就是人能够接纳自己与生俱来的缺陷和痛苦。第2件事情很重要，就是利他，因为每一个人能够接纳自身与生俱来缺陷和痛苦，会赋予这个人独特的经验。如果他能按照这种独特的经验去帮助更多曾经像他一样的人，这个可能是生命的意义，也就是帮助更多的人接纳本身他本来的样子，并且帮他去完成自我实现。我觉得更多的是能够和自己达成一个比较融洽的
生活方式。人生可能就是在处理自己和外界的关系。所以，如果我能平和地走进这间摄影棚，不带任何评价和感受的，像一个普通人一样坐在这里和你聊天，那我就是接受我自己和你是一样的。我既没有光环，也没有缺陷，我就是本身这样子。然后我不会因为外界的评价而动摇我自身的想法。然后我能够真实的表达，真实的做自己，我觉得这很好。那我们要活在这个世界中，我们不是独立的个体，我们有社会性。那我得用这套社会体系、社会知识去定义我在这个社会中的位置，是不是？你可以对自己所进行定位，但是你的价值和意义并不来自于与别人比较所产生的定位。一个很普通的劳动工作者，他回到家后，如果能与自己的家人团聚，一起吃饭，他可能不比一个上市公司的 CEO 在面对巨大的压力，但是外表看起来很光鲜，但回到家之后可能只有一个人吃饭，而得到的幸福感是一样的。所以我觉得是不是普通人和是不是幸福的人，它是不一样的。也就是普通的人可能是幸福的，而那些看起来卓越的人可能是不幸福的。所以我觉得人终其一生应该去追求幸福，而不是追求幸福以外的其他事情。人们忽略了一个非常重要的东西，就是这个世界实际上是靠常识来去运转的。比如说，在读书的阶段，我们是否尽力去读书了？是否尽力去学习了？是否规范自己的行为了？在生活的阶段中，我们是否有反思和检讨自己？我认为走到今天有一个很重要的因素，自控力。就是看到别人优势，或者说看到自己劣势的时候，先能够去向内求，能聚焦于自己能做的事情。我看到过一句很有力量的话，我从来没有看到过一个真诚、勤奋、善良、有目标感的人在抱怨生活不公。很遗憾的是，大家现在已经不太相信勤奋、真诚、善良和勇敢的力量，这其实就是生命的常识。善良真的有力量吗？无比有力量。我认为这是生命的本质的意义。刚才你提到的自控力，其实是做一些简单但是正确的小事。对，就是常识的力量。比如说我们这期采访应该也会有很多人看到，所以大家可以去问自己，能够保持阅读习惯，能够保持早睡早起，能够保持在遇到低谷和挫败的时候，仍然相信自己可以在下个回合翻盘。自我效能感和自我信任感，就是我说这3件事情，有多少朋友能做到？这不一定，但是我确实是做到的，因为我一直在这么做，从我有记忆开始，我就只能这么做。你为什么可以做到？我不是，你看我为什么读书？读书是因为我没办法去上幼儿园，我家当时有个电视机，然后那个电视机它没有遥控器，所以家长帮我换了那个台，我就只能一直看着，看着就觉得特别无聊，就不想看了。然后我又想出门逛逛，那个时候我就只有一个办法，就是把家长给我借来的这本书认真读完，去回答他们的问题，然后换得一次出去的机会。然后我还可以和书里的人产生一些连接和共鸣，因为我从小一直做，长大就形成习惯了，所以我有大量的阅读的时间和阅读的习惯。早睡早起也是必然的，因为我这样的身体条件，晚睡晚起，11次手术会把命玩完的，所以我就必须得保障自己的饮食和一个比较良好的作息习惯。你没办法，对，没有选择。然后你会发现，在一个有限的选择中，你也可以把它变成优势。当你去能把一些简单的事情重复做的时候，可能它随着时间的推移所爆发出的力量是你难以想象的。但是很多人呢不愿意去相信简单的事情，一个是做的时间不够长，还有一个重复的次数不够多，还有一个是他选择太多了。对，选择太多了。现在的小朋友接触的电子产品非常多，包括游戏啊，各种获取信息的渠道啊，大家都是在很多选择中，一直在去找最优解吧。任何事情还是能去思考一下它的本质。
我们从小看到一些所谓身残志坚的一些偶像或者榜样的力量，他可能在公众面前呈现的就是遇到什么危险困境，然后人生怎么励志走出来。你是不是也活成了这样的榜样？我觉得他们毫无疑问是值得特别敬仰的，他们有强大的生命力。但是我认为就是在去宣传的这个过程中，就是大众看到他们和他们自己所经历的事情，是有偏差的。我认真思考过这个问题，就是大众想要看到是成功的榜样，但实际上这些人成为成功的榜样，是因为他们有非常强大的能力去解决自己负面的情绪和应对挫折的能力，但这部分没有被展示出来。人们先是说他有一个什么样的成果，然后告诉大家他从小就是盯着这个成果一直在去做，但是恰恰这种方式忽略掉了他最精彩的一个部分，也就是他作为一个就是你刚才说的普通人，甚至连普通人都达不到那个标准，他远远不是普通人，因为他比普通要平凡太多太多了。因为普通人能走路，99.9%的人能走，那大部分人这个身残志坚的朋友们，他们不仅不能自己走路，可能连控制自己腿的能力都没有。我小时候第一次读美国作家海伦·凯勒写那《假如给我3天光明》，那时候一个听不见、看不见、不会说话的人，描绘这个世界的颜色和最五彩缤纷的感官世界，这个事情显然是不可思议的。大家应该看到真实的力量。真实的力量是什么？当这些人一次一次的受到批评、指责、磨难，还有不方便的时候，他们依然在坚持，依然在重复。除了身体上的痛苦，还有一些自尊心的别人的眼光审视或者是帮助，我觉得戴明老师你好，对，可怜啊，然后我来帮助你一下，是不是也是一种审视？这个算好的。比较残酷的是什么呢？就是小时候别人去打一个针，就感觉很害怕。我今天要考虑把大腿的骨骼切成几段，8段还是10段，然后要穿进去一个什么样的钢针，伤口在愈合之后要不要再第2次切开，这才是生活的真实。它不是一个优待，而是在别人看不见和完全不能够感知的世界中，你依然要活下去。我除了自己是一名罕见病患者以外，我也会去和其他罕见病患者交流。我曾经见过一个小朋友很优秀，也考上了一个非常好的大学。他说，对我来讲，今天最幸福的一天，就是没有疼痛感的一天。他的痛感是无时不在的，对他来说，幸福就是今天感觉不疼了。这看起来是一个卑微到尘土里的梦想，但这个人又做出了无比宏大的事情。他靠下巴去支撑自己坐起来的这个身体，用全身仅有的3个指关节，在高考中考了670分。我觉得这就是生命的力量，它消解痛苦和接纳自我，以及勇敢向上的力量，让我们看到了一个生命它本身强大的样子。过往的标签中，其实大家没有时间认真去了解一个人。他了解你，就是因为从小很身残志坚，很厉害。大家其实不知道，他最大的难点，其实取决于他怎么实现的这种转变。你问的问题特别好，你刚才突然让我想到了一些事情，就是我感觉我从小到大都在向别人展示自己的强大之处，跟他们去介绍自己的时候，我都会说，我作为一名罕见病患者，经历过9次骨折和11次手术。它是就一句话，这是一个量化的指标。然后我说，我体内被植入过13颗螺丝钉、2根钛合金金属杆和2根钢针。但是我刚才通过你的表述，我突然意识到这些事情其实是很艰难的。但是我觉得作为一个常人来说，没有人愿意在公众面前暴露自己的脆弱，除非这个人有一些什么想法，想博眼球。所以我在中学毕业的时候，我们校长他说，你想不想知道你的同学怎么评价你？你的同学说，如果不是你经常的因为手术要缺席课，要带着10稿来上学，上课的时候都要有人抱你过来，
然后要推轮椅送你回家。他们从来都不觉得你是一个和他们不一样的人，因为他们觉得你比他们强啊，你比他们自由，比他们方便，比他们强大。他说全班任何一个人都有痛苦和难处，唯独大家不会觉得你困难。我说是吗？然后后来我去问了我几个特别好的朋友，我说你们觉得我困难吗？他说你爽死了吧？他说你的困难在哪，大哥？他说我们很困难。我说你困难在哪？他说我靠，我学了半天成绩还没你好，你经常缺席啊，回来考试跟我们差不多，你能得到老师优待。我说哦。若干年后，北京卫视在采访我，我那个同桌跟他说，我觉得我这么多年作为大明最好的同桌，跟他做了3年同桌，我觉得我不了解他，也有点对不起他。然后那个采访者很震惊，说为什么？他说因为我在我10几岁的时候，我总觉得他比我们有优势，因为他能来这里上课，能得到老师的喜欢，能得到同学的尊重，他似乎天然的就在同样的成绩下，在同样的条件下，他是自然而然能吸引聚光灯那个人。我们不能，即便我们和他一样优秀。他说，所以我一度很嫉妒他，这家伙是一个天然的主角，而我们都不是。后来在他大学中经历了一些事情，抑郁、人际关系的处理、现实生活中优秀成绩的一些落差，让他突然意识到，成为这个聚光灯的主角，付出了非常大的代价。他说，我不知道他在高2的时候，他的脊椎已经变形，在压迫他的心脏、肺部和胃部。他说，我不知道他早上喝牛奶喝一半吐一半。他说，我从来不知道他上课在做笔记的时候，他会感觉到头晕。因为我每次看到他写的笔记都挺好的，然后偶尔他睡着了或者趴在桌子上了，我都会说，哎，你又不行了，体力这么弱。我一直没有意识到当主角是需要这么大代价的。他说这个代价竟然大到是我从小到大全部的经历中毫无认知的那一刻。但让我感觉到遗憾的是，我竟然是他最好的朋友，我也挺感动的，但是我自己没意识到这个事。我觉得来到教室就是和大家一样，就是你刚讲的那个普通人。我觉得咱俩此刻聊天就是普通人。哦，这样来想的话，确实是一个悲惨且励志的故事，但也还好，它带给我了很多向上的力量，让我更加相信尝试。当我们不知道自己在做的事情是否是对的时候，我们只需要回答一个特别简单的问题：这件事情是否是我当下想做的？你不用管它太多的事情，就去做它。当我仅仅能在一把椅子、一张沙发和一个地板的空间中时，我发现我唯一能做的就是把那本书读完。只要读完，回答家长的问题，我就能出去。人痛苦不是在于没有选择，往往在于选择太多。我觉得最重要的是，你能够明白自己真正想做的那件事情是什么。至于机会成本、沉没成本，就是所有经济学原理的那一套，我建议少考虑，因为人终究就是在回答自己的问题，他没有给任何人一个交代，他只是给了自己一个交代。你会发现，所有拿到结果的人，他无论是什么原因，他一定是在某一个阶段为自己而活。第一点就是你能够在有限的资源中，去专注地做好你能做的事情。第二个阶段就是我的第二个目标，就是想写本书。我那个时候觉得写书无比重要，我得到了这个来之不易的生命，我希望能把它记录下来。然后我从小看过书店里的那么多本书，我希望书架上有我的一本书。但很多人对我有反对意见，没有老师、同学、家长都觉得写书是不能保送了，不能加分，对你考试无力，而且你刚刚做完手术啊，你还要带个塑料支具，每天做的时间就不超过6小时，然后你要继续去写。后来我觉得这就是我生命中最重要的事情，所以我用了各种姿势去完成那本书。我躺着写，趴着写，半跪在床上写，侧躺着写，总之我可以写。大家说，那你做这事儿意义是什么呢？我说这就是我此刻生命中认为最重要的意义。但是我后来发现了，不能这么说，因为外界不会理解你，你要用他们能读懂的语言和他们建立共情和联系。所以我这么说，我说如果我去北大读书，在所有的本科生中，我有一本自己的传记，
那我就是北大最优秀的学生。然后老师家长一听，哎，这个好，可以，你干吧。这个时候你发现，世界是皆大欢喜的，没有那些曾经说你做这个事无意义的、不对的人，他们会跟你连接起来，他们对你产生了极大的共情。他们说，每个中学生都应该有一本自己的作品。我们的应试教育做太久了，是应该写书。哦，我明白了，原来自我和自我以外的世界是两个运转体系。我们在坚持自我的过程中，不能排除外在，不能把外界的环境和自我对立起来，而是我们要用他们听得懂的方式，让他们反对我们的力量变成支持我们的力量。就是说法并不重要，最重要是你在追求什么，做法才重要。我可以说我为自己的理想、梦想和激情而出书，但没有人相信我，所以我只能换个语言体系。我说这对我的考试有帮助。一个很重要的点就在于，人能够处理好自己和别人的关系，就自己和自己、自己和别人的关系是非常重要的，而不是上来就对抗，说你不让我写，我就死给你看。对，你在做的过程中会遇到困难，但是你认为这就是你最重要的事情，你一直坚持，一直重复，然后你会找到一个答案，属于你自己的答案，然后你把这个答案和别人连接起来，你就回答了别人，你也回答了自己。但是你不能期待别人给你答案，因为我发现很多人的成长是在从别人想要一个答案，所以他给了别人一个答案。那你到最后没有，你回答了所有人的问题，但你没回答你自己。其实我接触过很多访谈啊，我发现了你的一个特点，你是一个平和但很有力量的人。就很多访谈者是有侵略性的，他们的力量是外溢的，就你能感觉出来。但是你其实也有很强大的力量，但你的力量是收敛的，你用收敛的方式在外溢。你不信问问你们的工作人员，你看起来是一个很平静平和的人，但是你是有力量的，而且这个力量可能比外溢的人更强大。这没有感受，这就是一种神秘的力量，挺好。